西关留影，老城头像古树的年轮，记载着城史的历史。随着广州市中心的转移，西关的年轻人才逐渐外流，导致片区人口老年化加剧，显得风光不再。西关一头是乡愁，一头是变迁，擦亮西关的灵魂。 就是照见广州的过去与未来。这个永靖坊很地道一些岭南的文化是吧？啊，这个糖花糖饼，要不要弄一个？这个好像是小孩子玩的东西。走吧，走吧，为自己的人找一个家。不好，真的假的？那么巧。 哔哔哔！哎呀，你们两个在这里弹琴啊？不好意思啊，哎，打断人家弹琴去。哎呀，挺好玩的哦。哎 ，hello， 这好像挺好玩的，做这个船。哦，咦，这个不刚才地方吗？对，我们现在走了个大运呐、啊。什么叫走大运呢、啊？走大运，走大运哦，好运再走一大个大运哦，是吧？对，自拍这个玩意，如果。 常常这样子的话，会有神经病了。你自己跟自己讲话。